又到了干饭时间，来，哎呦，这个喜鹊又来了，来，给你吃一点，你还要？蹭饭的每次吃的是最多的，你这家伙是喂不饱吗？都吃了好几块了，这它还跟着我张着嘴巴，啊！我看你能吃多少。跑了，我说再给它来一块，它跑了。这货多半又是打包藏在哪里了。这个也过来了，给你塞一坨大的，都有份儿啊。怎么这么警惕？什么东西一下子给它吓飞了？原来又是你这个家伙，长得黑不溜叽的，块头不大。松鸦倒是挺怕它的，每次一过来，松鸦全部都跑了。啊，吃饱了快走吧，不要再跟着我了。走，简直就是个搅屎棍！看，把松鸦全部吓跑了，飞那边房顶上去了。你是没完没了了是吧？还在扯我的裤子，走开！这个脸皮最厚的，赶都赶不走，非得教训你一次才行。差点就被我逮到了，这家伙还挺溜的，跑了。我看你是不见棺材不落泪，一会儿又来了，看，总是溜在我的后面，悄悄地扯我的裤子，啄我的鞋子，当我好欺负是吧？他又溜到这边去了。咦，你跟我玩捉迷藏？逮到你了吧？当我好欺负是吧？我看你是没有领教过我的手有多快，这下失算了吧？好了，逗你玩了，去吧，下次不要再来偷袭我了。